你看，这是我们的大自然，海洋和城市。它们是如此之大，我们却如此渺小。但渺小的我们，却能在每一件小事上影响它们。一个水杯，一套餐具，一只环保袋，多一次出门时的自带，帮助减少一次性塑料带来的伤害。行动无分大小，努力就值得鼓励。出门做个自带派，用行动让地球更可爱。生动源自行动。